洗衣机送过来了。人他在那忙。然后先放这里，那我们到了给他打电话，他才抬进去。我跟小周俩想着，还不如自己抬进去算了。这个洗衣机挺重，从8月份开始就是买一些家电呐、或者说家具啊这一类的，就有这个补贴啊，不知道其他地方有没有？反正我看着应该是都有的，就有那个政府补贴。对，应该全国都有。我们买这个洗衣机跟买电视都用了那个补贴的，买洗衣机他们补贴了接近600块钱吧。对，500多。买电视的话也补贴了500块左右，对吧？嗯。所以说这个就1000来块钱了，还是比较划算的。如果说最近有买家电的朋友，可以去打听一下这个事儿，是吧？可以关注一下这个活动，可以去关注一下，反正能省一点是一点。是一点嘛。对，既然有补贴，咱们就给它利用起来，是吧？我来带着油光线，你当然不能抱着往下把我铲进去。啊，第一个，这个这个的，127个。小姨说要下载个抖音，刷抖音。这个电视还可以吧？这个电视后面带低音炮的。还能 K 歌啊？你要不要 K？我专门买的那个大内存的，知道吧？4+94的大内存。就是给我打游戏的是吧？不，一般的电视都是像3+32啊。网线还没牵，到时候还牵网线。电视现在是连着 WiFi， 连着手机 WiFi。你搞个75的太大了，75的可能要到这儿，75的大概虽然说不到20公分，但是15公分往上，要比这个大一点，知道吗？可能要到这儿。75的，我的意思是把它往这边来一点，把电视。那这肯定两边都要对齐啊，是不是？75的到时候朱小阳看的话，眼睛会盯着疼，你知道吗？朱小阳看朱小阳，哇，这么大的电视。还可以吧？可以。我专门买了一个大桶径的，这个桶径比较大一点，还也有那种小桶径的。小周之前一直担心，然后买个洗衣机回来放不进去怎么办？是，我是怕这上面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量的它这个高度，它只有86，就到边了，可能还不到86，85.8的样子，是吧？洗衣机一般尺寸都是85，高85，所以说我就担心，就是这上面的缝隙会不会太小了？这个是放洗衣液的槽儿，原来是挤在里面吧？它自己添加还是怎么回事的？自己添加吧？自己加。还行，还是挺方便的。现在带小玉再去医院复查一下，去拿结果。哎，拿结果还不是要给医生检查一下、复查一下，然后再给你开点药。家里面药也吃完了。带小玉去拿药，走吧。